复仇者联盟4：终局之战上映后，引起广大漫威粉丝热烈讨论，而周边商品也层出不穷。其中最有人气的周边就是贯穿复仇者系列的宝物无限手套。外国 YouTube 频道就实际入手了无限手套浩克版，并拍摄开箱影片，快来看看实体长怎样吧。浩克版无限手套是用钢铁人的盔甲镶嵌6颗无限宝石打造而成。玩具商孩之宝 Hasbro 还原了钢铁人金、红两色的经典配色，而尺寸则是超大的浩克 size， 跟真人的手比比看，这手掌实在有够大。把手套进去试试，也可以发现手臂粗细完全不成比例，不愧是浩克的尺寸 XD。手套里设有机关，只要把手伸进去拉动拉环，就可以使手指弯曲。手套虽然看起来笨重，动起来其实颇为灵活，抓握并不困难，甚至可以做到拿杯子喝水等精细的动作。此外，只要装进3颗3号电池，手套上的宝石就会发光，还会自带超炫音效。还有网友开玩笑说可以主宰整个宇宙的力量，竟然是用3颗3号电池驱动的。